大家好，我是家政赵师傅。今天呢，咱们给大家展示一期西门子滚筒洗衣机全拆清洗的一个教程。第一步呢，咱们先试机。试机现在一切正常，咱们现在开始拆卸洗衣机，准备清洗。拆下上盖板。第二步，拉开洗衣粉盒，按一下这个按钮，向外拉。 洗衣液盒就下来了，咱们开始拆卸控制面板。洗衣粉盒拉出来以后呢，大家可以看到这里边有隐藏的螺丝，看上边1、2、3、4，它这几个呢是卡扣卡扣，要把这个卡扣给它卸掉。线路板连接处白色卡扣，小心打开。现在呢，拆掉前面板上面这2颗螺丝。 现在呢，准备一个这样的一个小钩的一个工具来卡簧线，勾住向外拉，这卡簧呢就卸下来。再拆下门圈，拧下排污口螺丝，拿下前盖板，连接线处打开黑色卡扣，用钳子固定住钢丝扣。 解开洗涤剂盒的内进水管，就拿下了洗涤剂盒。开配重块的时候呢，我们要小心一点，不要把配重块倒下来，这个掉下来的话很沉。再拧下后盖板螺丝，取下后盖板，然后呢，咱们摘掉皮带，再拆掉皮带轮。 拆掉桶上的螺丝，把内桶还有外桶都冲洗一遍，刷洗干净。看看清洗完的内桶还有外桶，然后就按照拆卸的步骤，再一步步回装就行了。注意拍照每个连接端子的位置一样一样的还原，防止出现异响。 回装不上的问题。虽然说家电清洗这个行业就是每天在跟家电打交道，觉得又脏又累，可能很多人都瞧不上眼。但如果一个人想要把日子过得更好，不但需要好的机遇，更需要有不怕吃苦的精神。从事这个行业的人，真正能做起来的没有几个，有的一些人只是抱着试试看的心情。 没有全力以赴，时间久了肯定是做不下去的。有的是遇到问题马上退缩，就说行业不行。抱着这种心态能做成什么事情？现实社会中没有哪个行业是轻轻松松赚钱的，都是需要付出和努力的。没有稳赚的生意，也没有轻松的创业，努力干才是出路。不要想找捷径，要是这么好，肯定轮不到你。你说对吗？ 创业其实并没有那么难，首先需要勇气，其次就是洞察力、执行力。有这样的精神，能在这个行业越做越好。我也希望大家能够在有限的青春里搏出自己的一片天地。好，咱们这个西门子滚筒洗衣机呢，已经全拆清洗完成了。现在咱们最后试机。 好，现在一切正常，咱们清洗完毕。